在新流感流行期，只要旁人一咳嗽，不免让人是如惊弓之鸟，急忙闪躲。因此，台北县卫生局积极的推广咳嗽礼仪，不但可以减少因为咳嗽引起的飞沫感染，也展现了对旁人的尊重。不管是搭乘大众运输工具，还是出入公共场所，只要听到有人咳嗽，难免就像惊弓之鸟。尤其是这一波 H1N1 流行期，更是让人惊恐。台北县卫生局积极宣导咳嗽礼仪，希望大家都能关心自己，也尊重他人。那咳嗽礼仪很简单，它其实就是说，当我现在要咳嗽的时候，或要打喷嚏的时候呢，我赶快拿着我的手帕或者是卫生纸，我就淹住我的口鼻。这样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避免这个飞沫喷溅到别人的一个身上，或者说在这个空气当中有一个漂浮的一个情况。那如果说我一时情急之下，我现在就是要打喷嚏或咳嗽了，但我手上刚好没有这个手帕或卫生纸，那我们也会建议，我们可以赶快用这个，比如说我们的这个衣袖的部分，它有这个衣袖的部分，我们可以赶快把我们这个口鼻遮掩住，那这样也可以达到相同的一个效果。除了做好个人卫生管理，在校园部分防疫机制也跟着启动，学生早晚测量体温，并且使用酒精消毒。相关单位也落实停课原则，避免疫情从校园扩大到整个社区。那依照中央的一个指示我们目前有一个叫做325的一个停课标准，也就是说同一个班级那3天里面有2个学生也已经被医师确诊为流行性感冒的话，那这个班级就要停课5天。这样的一个做法是降低这个流行性感冒在这个社区散播的一个速度。那这样的话可以保护到更多的人不被受到这个流行性感冒的一个感染。学生有停课原则，上班的民众如果诊断为确诊病例，也建议在家自我管理，不但可以好好休息，也可以避免疫情扩散。天外天新闻专家郑刘耀文北县采访报道。